这个就是我们卫视直播平台的秘密武器——网红3.0，而且你的身份不会曝光，打造出独一无二的网红终极女皇。大家好，我是女王。她真的好漂亮哦！你在直播日那一天，帮我把里面的东西插到他们组织伺服器。哇，这每周六晚间10点，台视频道《男神时代》。感谢大臣宝金冠名播出。政治新闻，高手过招，我给你武林秘籍看门道。社会百态，重案追缉，伙伴柯南带你挖掘真相。一刀未剪看新闻，重点新闻追内幕。国际新闻全面解析，给我1小时，给你全世界。晚间黄金4小时，带您聚焦国内外重点新闻。你没去上班，你跑去哪里啊？我辞职了。你知道我刚入行跑什么新闻吗？我看过的场面，你可能这一辈子都看不到哦。我已经够客气了，跟我说你不是你哥。英国 No.1 的学校啊，真的是光宗耀祖啊！这毕业证书是伪造的吧？文哥，从小到大，你就是我们堂兄弟姐妹里面念书念最好的那一个。对，然后呢？我都已经答应给你1000万的价码，吃完饭之后，我白先生有什么另外的要求，我希望不要拒绝。各位观众，欢迎继续收看咱台视11点台记新闻，我是郭怡中。新闻都开始，先带大家关心11点上新的画面。这是高雄一个朱太太，为了要带地到失智症的老母出去行行咧，趁大东热气球嘉年华的活动，带囡仔也有老母3代做伙来到乐野高台欣赏热气球。因为老母行路愈来愈钝，也有愈来愈无头神，伊嘛希望讲会当互老母体验更较无共款的活动。伫咧现场，甲老母讲真侪感动的话，互民众听。足甘心，另外现场也有光雕活动，互大家拢会当感受无共的气氛。过来关心，这是起摩拜摕空气清衫的乌白单。宜兰一个27岁姓简的查某人，伊和女朋友冤家了后，摕空气清到称纸沿路安尼乌白单，结果带到2个人，其中一个人带到虎口，另外一个人是带到喙皮骨，险险失明。现场详细情形，连线记者洪泽银来采访了解。泽银。好，主播各位观众，画面中可以看到黑夜中是有一辆轿车就这样开过去。那虽然画面是看得没有很清楚，但这个车上其实是有一名简姓嫌犯，他就拿着空气枪对外扫射。那不仅路过的轿车是有受损，那民众更是有无端被波及的情形。那可以看到这名遭到流弹射中的刘姓男子，他脸上是包了纱布，因为他的颧骨中弹，经过1个多小时才成功取出这个钢珠。那这钢珠的位置其实差一点点就会射到眼睛，是不到2公分的距离，那这样更有可能会造成失明。这起事件发生在宜兰市往礁溪的路上，那开枪的嫌犯疑似是因为跟女友吵架，所以心情不好，所以在女友开车载着他的时候，他就拿出空气手枪，那里面就装上了钢弹，然后一路就对外扫射了10分钟左右那除了有车辆的玻璃被打穿裂成了蜘蛛网状，那更有2名民众是遭到波及。除了颧骨中弹的刘姓男子以外还有一名女子是左手的虎口也被射中，当场是鲜血直流。事后嫌犯的女友是自己到警局来投案，那也供称说扫射的人就是她的男朋友。那警方立刻把嫌犯逮捕到案，全案依照违反长跑弹药刀械管制条例还有伤害跟毁损罪嫌，把男子移送法办。以上为找到资讯。赶紧继续过来关心黄国昌上新的记者会。调查局的副局长去找关务署的署长，从那个时间点，关务署才知道的。那当然了，调查局的副局长去找了关务署讲这件事情，有一点点违反当初给我的承诺，因为我当初要求他们的是这件事情不要告诉关务署，因为我不知道
有没有人涉入。但是调查局他们最后选择这样子的侦办方式，我选择尊重。因为上个礼拜五，货从4楼搬到1楼，我们得到消息以后非常紧张。我为了这个事情，我还特别赶到现场去，在门口守着。那后来因为进不去，那为什么进不去？理由很简单，因为就是没有告诉关务署的人嘛。所以我后来透过淘机去看当初我们之前破一个大洞的滑行道，因为之前我有去看过滑行道，那个滑行道刚好在华航维修工厂旁边。那个维修工厂可以看到从仓库要到总统专机停机坪的动线，所以我有进去看。因为这整个过程跟着这么久，所以我才可以很负责任跟你们讲，真的最辛苦的是新北市调查站的调查员。礼拜五那天热得不得了，大家都快要冒烟了。关务署是上礼拜五下午4点钟才知道。请问还有其他的问题吗？好，如果没有其他的问题的话，我们今天的记者会就到这边，谢谢大家，谢谢。好，咱拄则听到的是吴国昌上新的回应，拄则讲到是国安局人员牵涉到走私上万条的粉。头一个时间因为华航发声明告讲无国安局的人，落尾发言人也搁再讲，这专机的人若是有需要买粉，华航就会针对到免税品的系统斗相共采购。咱拄则听到的是时代力量立委吴国昌上新的说明。继续要来关心社会事，这是青军的查甫人乌白敲人的门，搁再想要弄入去，害人惊到半小时。一个查甫人伫咧新北市新庄天祥街附近半暝对一个查某囡仔入去到人的公寓，乌白甲人试电铃，搁想要弄入去人的厝内底。伊讲因为听到有人大声喊小弟哥，才想要来看闹热。警察已经甲伊带转去问话。查甫坐伫机车顶悬，家己搁闹闹念，伊探来探去，情绪敢若真无稳定。附近的民众一个看到伊就认出讲伊是啥人咯。那乱丢垃圾，他又对我出言恐吓啊！他就说我小找我。民众伫个面册社团po文讲，新北市新庄天祥街附近有一个中年的查甫人，伊会讲乱试门铃，甚至搁会伫人的厝头前安尼行来行去。搁有人讲，这个查甫竟然摔开这个公寓的大门，对伊爬上楼。搁对伊到门口口，敢若亲像有要共弄入去迄款型的，互人感觉真惊吓。我直接推开门就开了，说有老弟过来，我也没有靠近他，对啊。我是跟他说，危险你要讲。搁转来到这个现场，发现到这个查甫人，亲像是登记甲公庙，甲当作是家己的厝的。有时候会光着上身，然后跟着人家走，希望说能够寻求这个流浪汉的同意，是不是我们可以帮他安置？警方已经不是第一摆去接到通报，嘛简单会当这个柔性甲劝导，讲伊爱紧走。不过附近的民众上惊的是讲，万不利伊若是做出这个掠狂的行为，安尼到底是要安怎呢？记者综合报道。另外，桃园北地区礼拜二有人看到一只长暗鸟伫咧路的热槽走去快车道，害赛车人惊一个。警察接到报案了，斗相共来到现场处理，才知讲原来附近的人饲的。主人讲因为门无关好势，宝贝动物才扫出来。人家讲伊拄开始还阁唔信，上尾赶紧赶来到现场，甲鸟仔牵倒转去。老板，不要怕，他有点吓到。主人咧靠伊的鸟啊，这只名叫做大财的长暗鸟，听到熟悉的声音，就乖乖啊行入去厝内底。经过一天的街仔路流浪，伊敢若亲像有去吓惊着。前一天，伊伫个街仔路哭哭走，有骑乌倒摆人甲饲喇叭，伊就规气正向咧走，伫个车阵内底安尼弄来弄去，场面看到真正危险。伫个21日早起，伫桃园北地的这个大路顶悬，雄雄出现这只长暗鸟。经过一天了后，总算找到鸟的主人，原来这是附近的民众饲的。昨天我不知道说我出去要跟着我后面出去。
主人表示讲，伊接到因朋友甲通知讲，因兜的长暗鸟落跑去啊。拄开始伊阁无相信，等到厝了后，发现伊无去，就赶紧出门去找点外钟，不过嘛是拢找无。尾也加在警方甲通知，伊才赶紧甲长暗鸟甲带转去。想要当宠物而已，他很听话，每次到那个路口叫他进来，他就进来，喊他斗宅，进来他就回来了。昨天不知道为什么才跑出去。代志的起地是因为这只号做大宅的长暗鸟，敢若亲像有自残的现象，所以主人阁特别替伊阁找2只鸟仔仔来，要来含伊做伴。想不到因为一时无张弛，才互大宅走出去外口流浪。后摆伊会特别较张弛咧，袂阁互鸟仔走出去踅大街。记者综合报道。赶紧带大家关心国本地现主持上新的讲法。其实重点，其实台湾目前最大问题，我发现不是在政策，是在执行力，这才是真正死角。能够，其实清廉勤政，你知道吗？理论上它是一个基本要求，而不是说当作优点。可是很不幸的，在台湾，真的，我就讲嘛，我当市长第一年台北市政府资本门预算执行率只有66%。我每次在讲说，那个就是引用那个海涛法师讲的，就是你的眼睛业障重，一切都是假的。就是说，那个编的计划，你知道，到时间到，他预定要完成的只有66%。然后我已经算很凶的长官了，妈这个让逼到第4年77%。但是我是这样的不要笑，大家全部拿出来看。我猜每个县市如果真的要算那个资本门预算执行率，一定很差。是所以意思就是说。常常就是说讲一大堆没有用啊，这没办法执行。所以执行力我看才是台湾在短期内必须优先改善的项目。如果你寻求的是一个理性的社会，那你会不会主动的来跟郭正颖来联系，用主动的把自己当做一个任务这样子来做？不过据我所知，他根本现在没有在台湾呢，不知道躲在哪里吧？他回来再讲吧，好吧？你刚才的意思是说，如果郭台铭出来的话，会不会降低你的参选几率？或是参选意愿，谈一谈再讲嘛。市长，昨天这个下暴雨啊，这个淹水好像蛮严重的，也蛮多人在抱怨。昨天那个下雨我就讲过嘛所以你看我就不敢嘲笑别人，就这样，就是说，极端气候什么谁遇到谁倒霉。所以一开始我们在内部，你知道，我们台北市目前是这样，78mm 以下如果会淹的，那每小时下来降雨量78mm以下，如果会淹，那就是我们真的要检讨是不是清淤有问题，因为我们的系统设计是应付78mm。但有些地方是它还有一个应付在比较高那我们本来那个公务局有个计划要希望在10年内要提高到88mm，但是后来算一算，这个钱还是很高，所以现在是这样。我们今天早上开会已经把这个问题，就是说去年有一次强降有淹水，这一次我们还强降有淹水，发现有2个地方是重复的，一个是东门那个捷运站的地下道，一个是那个小巨蛋周边。那小巨蛋周边是这样的，其实我们也有去年在他们的公务局就拿出来报告，是可以改善的，但是它需要时间去挖一些涵道，你知道？那我们就看看这个，所以我们如果有计划，也要确切跟人家讲说，好，我们按照这计划走到什么时候它不会淹。所以这是这样，我们昨天已经开始把昨天淹水所有地区跟去年的在做比对，重复的地方会优先处理。市长同样都是下雨酿灾啊，中央包括陈其迈都大动作亲自到高雄来看灾，徐国勇特别关心韩国瑜，但是对照台北市淹水，好像为什么对你好像比较差对啊，我们是这样的，你如果要骂我一定可以回答1、2、3、4哪个地方，我都有 SOP 的我什么地方做到，什么地方做不到，所以就跟你讲嘛，我们有比对2次，今年跟去年重复的，我们昨天晚上就开始在做比对了。东门那个捷运地下道，捷运站地下道，还有一个小巨蛋周边，按东门那个地下道，我们就会去写改善计划。所以这样，我们不敢说做什么事情一定一次都对嘛，但是我的态度是这样，你要批评就批评，你批评转到头去，我们就开始一个一个修改。我现在觉得是这样的，慢慢的建立一个新的心态，就是说把别人的批评当作我们改进的一个动力。因为没有批评，他是说关系勘灾，但是南北勘灾好像有差别待遇。不是啊，问题是在台北关心也没有，他来关心也不会比我更熟悉啊。我们这个市政很熟悉，他来最多也是看一看就跑了。他真的要讲说，一定会被我们 K 得更惨的，所以人家也不会批评我们。市长，那个国安走私烟的问题你怎么看？那个国安，今天大家都很关注，国安人员走私香烟，而且接近1万条。我猜蔡总统一定很懊恼，你知道，
一个这么棒的这个黄美，而且美国高规格接待是吧？一颗老鼠屎把它整个那个出国访问的那个要做广告全部被那个毁掉。不过这样的哦，这是给我们一个很大的警惕嘛都是常常很多都是被小问题打垮的，所以这个是这样的，我们一样不要嘲笑别人。我们这样的，其实这个要讲穿就是管理的问题。所以有时候管理你知道哈，这管理其实没那么容易的，这一定要咬紧牙关那不管你即使他是你的好朋友、你的亲戚，该杀照杀，但是要撑很久以后，等到大家相信说要依法行政，其实这个没有3-4年没有办法成功。可华航坚持是依正常程序，因为他说那是旅客自行在网络上购买的，会觉得他这个说法是有点。那车行是这样的其实在这个时候你知道其实就是每一个单位要发言都要很小心的。其实他讲你要问的话，这个就是组织管理不好，通常是出问题的，大家都不准讲话那指定一个专案小组，一定要专门的发言，那不然每个发言通常是会越发言那个事后要善后更惨。议员批评你昨天觉得在45天内要达到28万的联署门槛，对团队来说是不是很困难？那这是这样嘛，要看这个是这样的，看你要投下多少资源嘛，钱越多就越快了，钱不够就很困难嘛。这个不过这样的，这等我决定要选，我再开始烦恼。但是议员批评你昨天就是在演选的时候，你跟韩国瑜一样都在接受专访。这个还好一点，不过我是这样，你看我在专访的时候，我的手机都一直在响，我这个蛋还在回答，所以是这样的其实真正好的管理，你知道，它是制度，不是首长一定要坐在那个什么应变中心，可是要英文叫 available， 可以查到。所以我在被那雅虎访问的时候，我的手从我的消防局局长到 EOC 通报，我们整个其实现在已经进入一个网络时代呢，这是好的管理是不管你在哪里，它是可以 available， 这比较重要。好，来谢谢。好。另外，这方面咱要来关心消防手设立者到底是安怎摕到？这是新竹新丰偏磅坑，拢总2个消防手设立3公尺悬的所在，差不多有1层楼悬。到消防队员经过日人面测普文经体，敢讲消防队员拢爱有250公分悬才摕到。怀疑讲这个消防手坑的所在设计了无好，会影响救灾。公务单讲，等磅坑若工程做好势，都袂有这个问题。磅坑内底一个消防箱安伫真悬的所在，一个消防员徛伫下骹，唔管手伸偌长，拢摸袂到，看会到摸袂到，若是真正发生什么代志，是要安怎？有一个消防员经过看到，就甲翕落来铺文写讲，按这个消防箱的标准，敢是上新版的，佮消防队专用的，安尼所有的队员唔得拢爱有250公分悬，引起网友的讨论。有人讲无尾椅、无楼梯，含要拍开的空间嘛无，是倒一个机构设计。口说讲真正是真有才情，别个消防员看到嘛拢真害头。抢救时效越快越好。那目前消防栓的设计，因为它高度比较高，接近4米了。那我们取得水源不易，民众要取得里面的消防栓更不易，所以建议可以让消防栓先往下移。根据了解，这个消防箱在新竹新丰偏磅坑内底，消防箱就安伫咧分隔壁顶的，因为磅坑头前的路较低，所以才会有消防箱安伫咧3公尺悬的所在。公务单冇回应。目前它是一个临时的封车状态，那个车道还要再填高。公务单团长讲，因为规个工程搁伫施工，未来会甲路铺架较悬的，到时阵消防箱会伫超80公分悬的所在，袂影响到救灾。记者综合报道。监管嘛是安全问题，来看到后日赛车驶入苏花公路会当更较安全，因为苏花公路一寡路段不闪时有大粒石头连落来，也佫有崩山的情形。公路总局伫咧台九丁线苏澳到东澳，也佫有东澳到南澳这段路设一个石头连落来警告系统，刷来当用保护网，也佫有侦测器来感应，提早发布警告系统，上今年底就会当开始用。山壁树桩边，汹一粒大石头崩落来，先去弄着路，才规个劈开。加载驾驶闪得紧，惊到要害去。这种惊险的画面，常常发生伫落雨了后的台九苏花公路顶悬。所摆公路总局要来决定设置这个落石的警告系统，通提早来侦测危险，通让路的人更较安全。
提早就是可以知道说有可能会有危险发生，这个方案是不错的。是不是提早的时间上是不是可以拉长？比如说半个小时或者1个小时前就可以做一个预警。民众认为讲，若是对这个用路的安全有帮助，更加希望讲会当提早来接到通知。其实公路总局设置的这个路桥警告系统，拢总有3道防护网，甲红外线的感测器。若是拄到有石头上落来的时，会先甲炸起来。假使若讲搁落到路面呢，嘛有道路震动波感应，会当随通知工作人员赶到现场，用这个警号来警示，搁会透过警广、网络简讯来通知用路人。是目前有4个点。那其中除了这个12.5台角丁线12.5K 目前还在施工中，那其他3个点都已经完成这类整个警示系统的测试当中。公路总局表示讲，这个系统会新增伫4个路段，其中包含这个苏澳到东澳，还有东澳到南澳，估计伫2019年底就会当完成测试。未来嘛，甲运用到更较侪危险的路段，希望会当提升这个路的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出国佚佗上惊拄到想要放尿做水灾，亲像放屁做风台。这个查甫人参加中国大陆旅行团，坐车头尾坐5点钟，头尾搁爱禁尿。上尾法院判旅行公司就要赔伊1731块银。这个查甫人伊来到中国大陆的江西佚佗8天，团费拢总13850块。其中一段路是为江西龙虎山出发的行程，本来讲坐车毋免2点半钟，也毋过迄一天坐游览车，头尾走差不多5点钟。伊讲，因为旅行社为了要省过路费，无走高速公路，害伊禁尿，也阁毋敢啉水，转来到台湾过去法院。法院认为讲，旅行社无照品照行，嘛影响到后壁行程，判要赔团费1/8，算的1731块银。休热到啊，真侪人拢介意出国去佚佗。大陆有真侪神秘所在，拢是旅客真想要去的。不过，所有这个带团要去江西的旅客，伊去甲要嗨去。讲这个旅行社为着要省这个过路费，唔惊高速公路互开车的人伫咧车顶挡5点外钟，袂当去变速。导游都知道，因为这个高速公路第一个要收费，第二个摄像头满地都是，你只要一超速一违规，被罚1张哈，他整个船他都白开了。互人提过这间旅行社是专门伫办大陆深度旅游的，搁要来得到2016年无缘旅游最佳合作旅行社，想袂到这回去食到官司。旅客讲，伫去年带团到江西8日游，其中的行程有一个是对龙虎山去到武原，领队讲原本是要走高速公路，伊的车程是2点半钟，毋过实际上煞去行平面的道路，足足走要5点外钟，安尼害伊毋敢啉水，搁爱禁尿。感觉讲，这个旅行社根本就是为着要省这个过路费，来牺牲旅客的权益，去甲走去甲过。他也没有印象说到底是走平面还是走高速公路。那可就如同我最一开始所说的，就算我们走平面，我们所耗费的车资还有人事成本相对是更高的，真的不太可能就是如这位就是朋友所说啊，就是有刻意绕路这种情况出现。法官认定讲，这个旅行社为着要节省成本，无照约定来走高速公路，拖时间来影响到旅行的品质，甲判讲要赔团费的1/8，1731块予旅客。不过业者真坚持因的立场，表示讲规个旅程无啥物问题，会考虑过来上诉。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出去佚佗，若拄到火车慢昆共款真乌形，这是台铁不三时到慢昆的情形。真侪人上下班拄到这款情形，拢真苦恼。进一步分析，上界接慢昆的列车，就是上下班的时间。若慢昆的原因，台铁讲机械故障占5成，会赶紧来改善。另外，还有天然灾害、火车排练、火车跋落尾，还有事故这原因。根据统计，去年规年烫天台铁慢昆的时间算的，拢总52万9251分钟。平均测一天慢昆的时间已经超过24点钟，也就是讲台铁正常一天都会慢昆1天。台北车头大厅现白色的时间表已经用30年，预计年底要换掉。不过因为实在是伤久，定小度，即马提早甲换落来，真侪民众拢感觉真唔甘，定互人讨论的，阁有台铁慢昆的问题。上下课，对，
巅峰时间比较会误点。误点当然是会有啦，非有必要才会想要坐火车，要不然其实不会想要坐火车这样。代替常常晚婚，互通勤的人感觉真麻烦。根据统计，去年一年代替晚婚的时间加起来有529251分钟，平均落来，逐天拢会晚婚超过24点钟，也就是讲代替走一天就晚婚一天。进一步来看代替晚婚上严重的火车，上下班时间上定晚婚，其中一个车帮是每暗暝6点20分为家人驶去新竹的区间车，准时率无到60%。啊，另外一个车帮是下晡5点外为潮州驶到彰化自强号。研究晚婚的原因，比例上悬的是代替本身机械故障，占要超50%。另外，还有天然的灾害、排练事故这原因，加上车长定定拢会等上万高的乘客，一站慢一个120秒，全部加起来嘛，互晚婚的问题变严重。加上你晚婚，我嘛晚婚，区间车有时阵会让自强号先过，一台车晚婚后壁的全部拢受到影响，变作逐台车拢晚婚。提高那个设备妥善率这个部分啊，因为整个设备故障是占整个影响列车准点率最高的。学者讲，代替差不多文化恐惊就是晚婚主要的原因，车长甲司机无对时间的关系，加上维修保养无确实，搁捌传讲司机会赶车并准时，就惊各种的状况会互乘客对代替愈来愈无信心。记者综合报道。患者心情来看到中央航空经过罢工的代志了后，新历7月20已经全面恢复，特别是几条航线限时间拢有真俗的优待，嘛是真侪人烧钱要来买票。像讲中华航空公司输人唔输阵，特别是热天限时间的优待。华航10月要新增加航班，像桃园直接飞洛杉矶含税计销，敢若13700外块；啊，若飞墨尔本无含税计销，无到10000。这两间航空公司飞泰国曼谷含税6000，啊，若大阪是7000块有走，有时阵计销比俗价航空搁较会好。后来是出国的大月，真侪人拢用电脑咧抢机票，因为那中央航空进行罢工，今麦塞真俗的促销的机票出来，华航嘛输人唔输阵，塞热天限时的大优惠出来，像讲10月要增加的洛杉矶甲墨尔本的机票，拢是有够俗的俗。桃园飞洛杉矶加税唔免14000，飞墨尔本无加税唔免11000。这样价格应该可以出去玩一下。比较便宜啊，这样省钱吗？便宜真的会吸引你吗？会啊，差很多。民众甲出国的行程计划好，就赶紧来抢机票。国内2大航空公司来 PK， 不管是长途还是短途的，拢有好康。同款飞洛杉矶加税华航13700外块，中营超18000块，飞伦敦拢是唔免2万块。后来是要去泰国曼谷行咧，加税更加是干那6000块。啊，民众上爱去的日本飞大阪，华航加税超6900，中营俗一点点啊超6700，计销搁比俗价航空更加俗。如果你是要很好的时间早出晚回啊，早去晚回，然后你是要在周末出发，那我觉得也可以考虑一下，因为可能联航要这个时间的话，可能会稍微贵一点点。不过旅游专家嘛提醒讲，促销的机票价格真济，出发的时间会有限制，加上短时间的优惠，有时阵会互人为了抢票收过匆忙。提醒民众买进前上好也是搁好好啊想一下。记者综合报道。差不多才收到上新的消息，高铁针对会员买一张票送一张票的优待，所以引起到规个系统因为人伤过济，规个各样袂顶袂当。详细情形，连线记者严上飞带来了解。上飞。是主播各观众，台湾高铁为了庆祝会员人数突破了100万人，特别针对会员推出了限时购票买1送1的活动。昨天晚上呢，活动期间大量的会员涌入网站，也造成了系统拥塞，许多会员根本就没有办法进入网站来登录，足足浪费了1到2个小时做白工。最气的呢是在高铁的脸书粉专上抱怨。高铁也在昨晚发出了声明，提出了补偿的方案，将针对1小时内成功登录的前2500位会员转入5折券到账户里头。但是还是有许多网友反映，抢票活动开始之前就已经没有办法登录了，就算登了几十分钟还是进不去，都出现系统忙碌宕机的画面，根本就是浪费时间，按了1个小时都买不到，也觉得说是不是骗人加入会员呢？也对高铁失去了信心。高铁也在今天凌晨发了紧急声明，表示会对会员反映热烈至上非常高的歉意，因为系统的确出现了异常。以上就是现场的最新状况，把时间交还给彭南主播。
多谢上杯插播拄则收到上新的消息，针对国安局的人员对着总统出国访问这段时间走私9800条粉入境，总统串文今仔日就邀请总统府秘书长陈菊，也有国安会秘书长李大为来参详。总统嘛指示讲，爱配合司法单位侦办调查。另外，针对这件案件嘛，爱彻底来了解，爱全面了解这件代志到底是安怎发生，后日袂当有几件情形，这是拄则收到上新的消息。另外，要来看到最近感冒的人可能有较侪，因为流感主要是寒天较严重，热天同款来特别注意。疾管署统计，最近台湾地道呼吸道也有类流感症头的人，比往年共这个时间较侪。就算讲也未到急诊警戒标准，也毋过专家已经伫咧注意。寒天上该主要爱注意的就是 A 型流感，若热天是 B 型流感，爱注意占一半。同款嘛是袂当结外要来看到规台湾6间上界大间外送美食平台愈来愈时行，配合送餐的业者有上千间。消保处针对台北、新北、桃园6个直辖市抽查26间餐厅业者的灶卡，发觉其中21间无合格，违规率有8成。其中，互消保处点名做记号，像新北市港乡龙华楼餐厅灶卡卫生爱检讨，也有甜咸椒有9款农药，其中1款超标28杯。另外，还有桃园丰耀川菜馆用的木瓜粉已经过期要交冬，即马也搁伫咧用。你敢嘛是美食外送平台点餐呢？这个外送平台入来台湾的餐饮市场，不过消保处稽查台湾6大直辖市，包含湘北市、桃园地区，线顶散餐的合作餐饮业者，抽查26间，共有21间无合格。违规率有8成遐悬。消保处伫5月去高雄市的黄河楼餐厅，毋但厨房的卫生环境真垃圾，涂骹阁拢是胶纸，互人开罚6万。也阁有桃园市这间丰耀川菜馆，稽查发现讲厨房的通风口真压榨，食材嘛违规甲足咸的，亲像店内的木瓜粉已经过期9年啊，还阁咧用。不过上互消保官害头的是，伫咧新北市这间港乡龙华楼餐厅，毋但环境卫生无好。就连食材部分嘛，拢有过期的问题。其中的这个甜大肠啊，佫互人验出有9种的农药，其中有1种佫超标28杯。抽查3个项目，一个就是环境卫生，第二个就预习食材第三个就是菜的那个检测标准有没有超过规定这家餐厅3个都有不仅有，而且它的预习食材最多，竟然高达了6项。规台湾6大美食外送平台，若合作的餐饮业者都有几千间呢。因外送的产值悬，不过食安抽查的无合格率嘛真悬，难免互人烦恼外送餐点的这个食安有把关好势无？消保官呼吁讲，上好就选择有食品认证的这个店家，安尼食到才会较安心。记者综合报道。在地实施刚刚要来看到早起时上新的画面，南投小连线3天落雨了后有坑，小连线几日讲落大雨，有民俗头家伫咧家己厝的水池翕到电脑边的坑，这个画面特别迷人。毛民众伫咧日月潭翕到坑，范围更加宽阔，搭到规个湖后壁还佫有山景，看起来这个场面有够大。气象主任嘛讲，因为对流较旺，落雨的雨滴较大粒，光线一个笑就变做坑，已经连续3天，互民众拢学了讲真美丽，嘛讲到热天会当讲是南投坑的故乡。杨国帅这个情景都互大家要笑袂出来。这是宜兰路的有一坑凹甲真大坑。昨昏中昼12点钟，宜兰市中山路5段287坑，规路强强煞塌落去，长算算的3公尺，宽度2公尺，若深度1公尺半。该在迄当时无人驶车经过，市公所嘛讲，这个所在4、5年前就捌发生过这款的情形，可能是因为进前保路保无好势，才会发生安尼。即嘛已经赶紧处理，按算1礼拜后就会当恢复。路会出现一个大坑，点啊假日开路变甲真无平，地基嘛无起，敢若阁有水管咧流水。这个坑就出现伫宜兰，毋过好加载，迄当阵无人甲车经过，若无效果，想都毋敢想。这无预期的就这样子，是在做下水道工程的时候就有坍方。几年前？4、5年前的时候。
原来这个路段已经不是头一届放弃啊！这个坑就出现在宜兰市中山路5段287巷，有车3公尺长、2公尺宽、1.5公尺深。若是有车在顶的，可能会规台落去。市公所讲，4、5年前这个路段就捌放过，迄当阵补的时阵可能无保好势，才会搁一届放弃。伊嘛随找厂商到现场会勘封路修理。现在目前会先把它做回填的这种动作，但是在回填之前，我是要确认它整个塌方的出来原因。我们大概预估在1个礼拜内会把它恢复到原状。好佳在这个坑出现在巷仔内，公所嘛建议民众封路这段时间莫挖过去，路放弃的原因嘛爱搁继续调查。记者综合报道。赶紧来关心高雄市市政府27号准备要到新北市办大型招人才活动，咱做伙来看市长韩国瑜亲身开记者会内容。一定不够，要继续去做。所以刚才在市政会议我讲得非常的清楚，要总结这次宝贵的经验跟教训，防范下一次豪大雨跟台风的来临。我们无意去再打口水战，只是说一心一意帮市民朋友做好安全的防护。我觉得这是我们该做的，好不好？网络上有人呢，在苏奎有提到说要帮你征那个24个小时帮你征留言的小帮手，一次一个好吧，一次一个好吧。苏奎啊，苏奎有提到苏院长从我苏院长从当了行政院长对高雄市讲话是越来越酸，越来越辣，好不好？他自己思考一下。我再重申一遍，这一次79的大水豪大雨是不是只有高雄？是不是只有高雄？昨天台北市也淹水啊。为什么没有看到行政院院长、副院长去视察呢？为什么永远用2套标准呢？哦，因为不敢得罪柯 P。高雄市韩国瑜就是活该骂。我们做了这么多的努力，何苦如此酸言酸语呢？所以我对苏贞昌院长提出强烈抗议。他永远2套标准，而且越来越奇怪，施政的风格越来越奇怪，独眼龙式的施政。看到民进党执政的县市长，那只眼睛闭起来；看到国民党，特别是韩国瑜，这只眼睛是张得大大的，动辄得咎，对高雄太不公平。我们高雄市民这次淹水，很多地方很辛苦，需要中央的帮忙，而不是需要中央来这样严厉的指责。如果我们没有认真去做，指责没有问题。我们清沟渠都清了2000多公里了，自己张大眼睛去看，市政府已经努力了3个多月了。换来的苏贞昌院长继续讲话这么难听，我觉得要一视同仁。市长，那为什么21号脸书上面有人用1450说要帮您征那个留言小帮手，这是不是一个反串跟黑暗产业链？不晓得，好，谢谢你说，请说。蔡赖配的部分，你认为他一定会找赖清德吗？如果那个蔡英文的民调，谢谢啊，也是这，对，这是我的判定，好吧？好，其他没事了啊。休困一个广告了，继续要来关心癌症已经烧连续37天，伫咧台北市上严重死亡原因排头坎，其实嘛是台湾10个上死亡严重原因排头名。是不是只要我配合你的计划，就是称职的另一半？我知道你一直很爱我自己，我也很努力在控制我自己。周伟伟，你什么时候才要面对你自己？大家报
文千万字，大家要跟大家做伙来捌一字。今仔日要来甲大家小解这字，咱做伙来看到这字就是情，这是文音。情代表心内想的，或者是心内介意的代志，也是人。像咱讲多情、私情、薄情、谈情说爱，若背音读做情，咱做伙来小解两个词。头一个就是才情，这是咧讲一个人真有才华、真有本事、真有才能，嘛会当讲是才调。第二个词亲情，这就爱读做情。亲情会当讲是有血亲或者是姻亲关系的人。咱用一句话来举例，甲这两个词夹做伙。譬如讲，因的亲情拢是真有才情的人，唔是大头家，就是有头面的人，看伊行路拢有风。今日小解这一字情，若背音读做情，提供予大家参考。继续要带大家关心，进前卫福部才拄公布去年台湾10个上严重死亡原因，癌症已经烧连线37年排头坎，若台北市癌症共款烧连线47档排头名，其中咱看到气管也有肺癌拢是排第一，另外还有大肠癌、粪口癌拢真严重。医生认为上主要原因和大环境有关系，像讲油烟也有空气污染，另外食食的关系，加减拢会影响到治疗癌症的几率。倒伫个检查台顶悬，用这个电脑短暂扫描仪做心血管的检查，健康检查的项目是愈来愈有，实在是现代人的文明病愈来愈多。干那伫个去年的台北市总死亡的人数都有18050人，比去年增加2%，死亡的平均年岁是伫个76.4岁。癌症的死亡人数都集中于65至84岁的高龄族群，占了49%。恶性肿瘤以及心脏疾病分别增加152人、96人，较为显著。统计台北市的10大死因，排头坎的是这个癌症，占29%，已经蝉联47年遐久啊。第2名是心脏病，第3名是肺炎，过来第4、第5名是这个脑血管的病、甲糖尿病。前5名甲卫福部统计国人死因的排名拢同款。另外，这个腰子病、甲慢性下呼吸道疾病，还有事故伤害、败血症、高血压这类病。嘛拢上榜，10大死因占台北市总死亡人数的7%8，其中这个慢性的病毒已经有7项。若搁进一步甲分析10大癌症的死因，其中以这个气管、细条气管、甲肺癌排头坎，过来是结直肠甲粪口癌，第3名是肝甲这个胆管癌。喜欢炒菜这些都有关系，厨房的设备之外，还有一个就是外面的空气污染的部分。大肠癌的部分，事实上是跟死亡因素跟饮食是绝对有关系的。尤其我们这些年来，年轻的族群，大肠癌的发生率事实上是在增加的。也还有啉香港酒、食薰、过头大颗，含这个糖分的摄取伤济，拢会互致癌的机会增加。若想要离癌症较远咧，除了爱定期做健康检查，特别是40岁以上的民众，爱养成这个好的生活习惯，爱了解预防是比治疗较重要。记者综合报道。休困一个广告了后，食饭时间手路菜要带大家食无共的手路料理。台中这间餐厅真特别，一礼拜敢若4天开店做生意，卖拢是无菜单的料理。头家煮啥，你就食啥。是不是只要我配合你的计划，就是称职的另一半？我知道你一直很爱我自己，我也很努力的在控制我自己。周伟伟，你什么时候才要面对你自己？每周。
欢迎继续回来到新闻的现场。食饭时间，手路菜要带大家食无共的手路料理。来看到台中这间餐厅真特别，一礼拜干那4天开店做生意，其他3天拢休困。卖的是无菜单的料理，头家煮啥你就食啥。头家2013年创业，坚持爱开环保餐厅，为了要找这个上界短碟天然的食材，嘛无写营业的时间。规台湾每一个庄卡，伊拢行透透，找上界天然的原料。就算讲找到这有机食材，比一般行情更加贵。人咧讲1分钱1分货，伊甘愿一直坚持做这件代志，来守护台湾这块土地。欢迎上凤梨烧烤排，谢谢。半只白肉加上各种日本式的小菜，营养真有够。毋过想要食这款套餐，嘛毋是逐工拢食会到的。这间餐厅卖是无菜单料理。我们本来就跟着季节在走，那我的心情也是跟着季节在跑。那我今天想要吃这样子的料理，然后我是带着喜悦的心情，然后再制作。我觉得那个呈现出来的料理会是很不一样的。32岁宋婉柔2013年创业，为店内装潢到菜色拢照伊的心情来，看起来真随意，毋过拢无凊彩。凤梨是我们去每个礼拜6都会去新大市集做购买，然后新大市集是有机的小农市集。头家这天3个主菜是旺来肉排，肉排用中火煎到双面拢变青了后，甲肉排切做拄啊好一喙会当食的量，再搁下落鼎底加配料去翕。喜欢用有机食材的原因，是因为，它这样子的味道，风味的层次比较足够，不会就是一般的罐头凤梨就甜而已。所有食材拢特别珍贵，就是要互人可以食到健康，这是宋婉柔创业的初心。我是读餐饮科系的，然后我就想说，我可以运用我的技能，然后可以怎么样呈现一间餐厅？然后我就发现说，我在做甜点的时候，然后有很多的添加物。那我就发现说，如果我没有加这些添加物的话，食物会变成什么样子？然后我就把这些东西拉掉之后，发现味道其实是蛮喜欢的。甲添加物提掉，敢若用上天然的食材，有好食无？人客反应上直接。那东西颜色看起来就好像很清淡，可是吃起来就很有味道。那我觉得那跟食材跟烹调，当然烹调的技术也很重要，然后最主要是食材也很棒。这是我们自己腌的，它是桑葚腌萝卜，然后桑葚酱是我们自己做的。做农民甲消费者中的中人，宋婉柔对成本拢毋捌的计较，生活会得过，佫会当做家己介意的代志，就真满足啊！我们都能够理解说，原来一套餐点它不见得是价格跟价值之间的关系，而是我们吃进去的东西，它都能间接的照顾到土地，那我们就有机会把台湾的好吃回来。讲到梦想有小可歹势，用笑声来暗藏。不过这嘛是宋婉柔乐观有活力、佮上进的一面。伊用家己的方式来找找土地美丽、佮土地好，互人食到土地上自然的美。记者综合报道。同款嘛是天然的上好，来看到婚姻馆换竹笋即马长大出，为了要报销婚姻馆县政府，也有高溪乡乡公所特别请杜姊师，也有桂林村的社区老母，大家做伙来煮竹笋料理。大家照古早的手路，做一卡真大卡的灶，用来撒竹笋，推广料理，先煞请民众来了解规个传统煮竹笋的过程。葱啊蒜头啃芳了后，较规时啊番茄就落去炒，甲有小块烤烤，尾啊笋啊倒落，佮炒一个香公公的竹笋料理就完成啊！那真正袂晓煮菜，买当甲竹笋切切的直接炒，下瓜葱啊佮盐，互笋啊食起来更较清甜。今嘛麻竹笋大出，为着调整产销，政府请人来教你做竹笋料理，加mayonnaise也是加两只，悄悄的就是一出酱笋啊卵。安怎食拢好食，上传统的笋干控肉用来配饭，更加是互人食甲嘴拢停袂落来。好好吃哦，新鲜了哈。多吃一点。农民佮按照古法做一口大灶出来，用来撒竹笋。另外，桂林村才有的黄金山鱿鱼，外形看起来就亲像真正的鱿鱼干同款。不过其实这是甲麻竹笋拍竹干做出来的。嘛是素食的鱿鱼啦。这素实际上是啥物做的？笋干。高溪乡种麻竹笋种3000多公顷，产量超有55000吨。农民发挥创意，就是想要甲麻竹笋推广出去。记者综合报道。
同款嘛是真有创意上新的相片，要带大家看到最近基隆市中和路168巷有一条海鹰鸡真像。叶饼天团张良老师伫咧人面册铺相片解释讲，因为168巷真长，也佫有真斜的这个行路，因为无看两边的车插甲满满，虾仔嘛真杂插，也佫用这个长镜头单眼的叶饼机翕相的时，就会当看到这条巷仔，因为景伤过深的关系，变做海鹰，且一个经过有起起落落的感觉。日头一个树，搁再配合黄昏的景致，搁较迷人，真侪网友拢学到有够水。过来看到，这是台东太麻里海墘仔有4公尺长的地动鱼，一个细汉的查甫人伫咧3号川海墘仔发觉一尾怪鱼伫咧掠食只鱼，互伊感觉足好闲。昨仔含其他2个人做伙掠，真无简单才掠到。这个看发觉讲，原来这就是一尾重20公斤的地动鱼。哎呦，这么大只哎！红色的鱼鳞圆滚滚的目睭，加上真长的银色的鱼身，这尾鱼啊实在足罕见的。牛这个有要4公尺长，爱3个人才有法度甲卷起来。渔民看到虽认出来是地动鱼，磅过有20多公斤，足重的。伊22号中昼出现伫台东太麻里3号村的海边啊，姓洪的民众看到真好闲，落海去掠鱼，想袂到伊一直滚量，边仔的人嘛做回来斗闹咧，尾啊出动3个人，才成功把这尾鱼啊掠起来。在岸边有，他在追小鱼吧？你直接下海就用手抓哦。对啊。因为真罕的拄到，互民众笑甲足欢喜的，其实地动鱼的含名叫做红大鱼，平常时拢生活伫深海，定伫大地动发生进前，也是了后出现伫海边啊。即届看到地动鱼，民众敢唔惊刷落来会有地动？有可能哦，也会怕爆震。是哦，不会啦，地震都跑到别人家了啦。有的人相信，有的人认为这是无影无食的代志。啊，掠到这尾鱼仔姓洪的民众，尾啊，甲鱼仔再去港口卖，希望会当卖一个好价销。记者综合报道。是不是只要我配合你的计划，就是称职的另一半？我知道你在很爱我自己，我也很努力的在控制我自己。周伟伟，你什么时候才要面对你自己？每周5晚间10点，请锁定台视《我们不能是朋友》。感谢大成保金冠名赞助播出。不要拜托你看了好不好？你滚！如果明天爱的前男友是5年前去世的，难道会是那一天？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我每次想到这里，我就没有办法原谅我自己，因为是我害死他的。我到底做了什么？每周6晚间10点，台视频道《男神时代》。感谢大成保金冠名播出。
台视欢庆《航海王》开播20周年，带你前进无感体验动画纪念特展。6月14日起，连续8周，锁定播出画面、人物图卡，并上网填答，就有机会获得《航海王》特展邀请卡入场券。详情请见台视动画专区粉丝团。每周1至周5下午5点半，周日下午6点到7点，全程 HD 双语播出。敬请锁定台视动画《航海王》。直击火山熔岩，聚焦滔天海啸，挖掘史前考古僧秘，钻研先进太空科技。登上喜马拉雅山之巅，深入婆罗洲热带雨林。我们关怀脚下这片土地，也心系身处的蓝色行星。6年2190个日子里，踏遍3大洲7大国，飞越45069公里。探访台日7座博物馆，透过科技让标本活起来。得奖的是惊喜博物馆，国内唯一电视台坚持100%自制科学节目，台视带您拓展视野，展开一场科学冒险。都市农园疗愈身心，都市以后有一片农地，这样做起来我心情很愉快。微笑单车绿色路网，从 U-Bike 大概在骑个10分钟以内，基本上全台北市市区每个地方都到得了。长照2.0复电到赋能，真正要启动的是社区里面互相的关怀，还有社区里面大家互相帮忙的这个机制。好家在台北。你们去上班，跑去哪里啊？我辞职了。你知道我刚入行跑什么新闻吗？我看过的场面，你可能这一辈子都看不到哦。我已经够客气了，跟我说你不是你哥。英国 No.1 的学校啊，真的是光宗耀祖啊！这毕业证书是伪造的吧？文哥。从小到大，你就是我们堂兄弟姐妹里面念书念最好的那一个。对，然后呢？我都已经答应给你1000万的价码，吃完饭之后，我白先生有什么另外的要求，我希望不要拒绝。台视17Q 暑期重大改版。没有归零，没有归零，没有归零，很重要，所以说3次。太强了！奖金让你拿到手软，连续答题不淘汰，快下载17 App， 每周日晚上8点锁定台视17Q， 全新玩法等你来战。是不是只要我配合你的计划，就是称职的另一半？我知道你在很爱我自己，我也很努力的在控制我自己。周文威，你什么时候才能对我自己？每周5晚间10点，请锁定台视《我们不能是朋友》。感谢大成保健冠名赞助播出。不要拜托你看了好不好？如果明天爱的前男友是5年前去世的，难道会是那一天？你再给我一次机会好不好？
我每次想到这里，我就没有办法原谅。好久伫网底看戏看人底，新闻上要插台欣赏，这是巴尼干半岛的高索鸭。当年这个时阵拢会办跳水比赛，咱看到选手为河面差不多是22公尺高的桥顶，为这个桥顶跳落来到海面，伫咧热天特别透心凉。新闻上要插台做伙来看卖，感谢你的收看，我是郭怡中，祝大家平安健康。小弟请继续收看咱台视中道新闻。